哎，抓到一只野生小马。Hello、嗯、Hello， 大家都藏到哪里去了呀？啊，在练习室呢，走吧。嘿呦，马哥，哟，这不是马哥吗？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张哥，两分钟之前吗？来，三二一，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时代少年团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马佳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丁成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宋亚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刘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张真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严浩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少年团贺俊霖。肯定是奥运会，对，奥运会是的，是的，必须的，确实，这个有好多奥运健儿们，真的非常的努力，没错，非常的棒。我们还在家举行家运会，对啊，我们在家也举行了我们的奥运会，乒乓家运会，乒乓奥运会，天天支持乒乓球。所以你们每一个人自己看的最多的一项赛事是乒乓球，真是乒乓球。上舞蹈课的间隙还在看乒乓球，是的，应该是女团决赛的时候，对。田径也是，田径是哦，田径跳水，啊、哦、跳水，哇、哦、跳水真的强，真的很激动，还有气象，所以听起来其实看了很多，是，对对对，一直在看。那各自有没有自己非常喜欢或者印象让你很深刻的一位奥运健儿呢？孟姐姐，马龙哥哥，许昕哥哥。吕小军老师，韩振东老师吧，洪尚。苏炳添老师是我的偶像，对，确实强。寄予一句话的话，你会说什么？注意安全，对，加油，确实，保护好身体。假如说接下来有机会可以跟奥运健儿有一个同台比赛玩的机会，你们有勇气去挑战吗？必须的，必须有，必须的，给他们见识一下时代峰峻乒乓球的实力。结果发现换谁上都行，反正就是打过来捡球，打过来捡球。哦，对，男子双打。那天我们看那个男团也看了，男团也看了。我们男团女团的时候，我们几个都在看那个乒乓球。对，看到那个赛点，对，很激动了。还有最后跑步的，对，决赛。我记得还是刚下课的时候，对，确实印象挺深刻的。对。也为少年们带来了一些小挑战，来获取大家的力量信息。好，这会有一些问题，然后这些问题呢，你们两个抢答，然后答错的一方或者答慢，就要敲掉三块。然后这个企鹅最后倒在谁的手里了，就要现场做十个俯卧撑。哇哦，天哪！大家在团队内谁认为自己是记忆力最好的担当？我呀，我呀，肯定是自己呀，肯定肯定不是，呀，肯定肯定不是，我就是。那大家规矩，亚轩就是想玩，参加首轮的比拼吧。看，刘文、尚轩，好，他们俩，刘文、尚轩吧。好，可以。问题一：时代少年团出道日的后一天，刘文多少岁？再念一遍，没听清明白、哦。你出道日的后一天，梁文多少岁？那不很简单。出道日还是？我已经知道了。出道日，我也知道。出道日、啊，加十五岁。不对，是否确定？不对，你等我一下。三，数字加起来等于二，十四，我先说了。我十二岁，你没有说出来。要举手。十四，好，我们重新规定一下，这个答就是举手，举手答，十四，举手答，你错了就可敢敲吧。你敲三个，我指定你敲这三个，不行，我指定你敲啊，指定敲，随便敲，好，那你就敲这个吧。好，第二个问题，请说出至少一个孙亚轩 cos 过的动物。大壁虎，肯定有鱼。大壁虎，我自己怎么想不起来？好，三个，来。第
这道题我不会做，不会做，太难了。哎，用点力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三，应该拔下来了。企鹅会冷的。好，第三个问题，怕啥子怕？下一句是胆子大。哎，你没举手。哎，你没举手。啊！三个去，要是算谁赢了怎么办？来抄这几个。总感觉这个游戏他会赢。不可能，你当我要反胜。我说了，我赢就是我赢。这个游戏到后面才难。第四个问题。张小轩给自己的小鹅起的名字是亚轩，就是我，是，没有，其实是亚文先举手，亚文他先举的手，是亚轩，是亚轩，对对对对，我们那天才讨论的这个问题，昨天讨论的，完了，还有一颗，完了，好巧啊，真的，完了，要走，第五个这个问题有点意思哈，刘耀文最看不惯的是哪一种人？为什么？社会上那些玩意儿。哎，可以。为什么？我看不来你们都社会上的娃儿，嚼得很，嚼得很，喂，嚼得很，嚼得很。挑吧，来。你为什么一直不答题啊？你为什么不答题啊？他故意的向我赢。我不是这么答题，我不知道答什么。好了，三个。接下来这最后一个问题。啊，最后一个问题，那我有可能我输啊。分量较重，好吧，改成六个。好，请说出至少两个孙亚轩的昵称。亚轩、小宋。哎，可以。怎么这么慢呀、啊？啊！你就自己说，宋宋、亚亚、轩轩。对呀、啊，不都可以吗？你说你妈妈叫的。一个。这不可能，戏剧般的结局要出来个五个六个了。五个。五个六个，等一下，没有问题了。好，比赛很焦灼，现在我们临时增加一个题目，好吧？感觉这一个题目一颗，一人一颗。我感觉这差不多一个就完了。对，一个就完了。没有，还能，我觉得还能撑一下。那就两个，还能三个。我看一下，哦，好，盲猜现在几点了？猜的最近的那个。啊，我三点半。三四十。三四十五。好，三四十七。好，确定了吗？确定。确定答案吗？敲吧。现在3:54。哦，一个，两个，一个。这还了，这还了。敲了就垮了。敲一个吗？还能敲，帮你敲。敲一个，今天就。哦。哇、哦。这边还有，这边。它的力是这样的。对，真的要恼了。哦，三个。还要再增加一个问题哈。再增加一个问题，谁敲一次没敲过这个吧？这个基本上就没了，敲不了了。好，这敲不了了，对吧？决胜局，决胜局。1 hour later。哎，你好。朱雀的发歌日期是今天几号？7月。今天21。什么日期？今天28。七月。8月16，我盲猜。7月20几？哦，我知道了。8月12。8月12。8月12嘛。我先说。8月。我也举手了啊。8月3号。8月3号。是吗？没有这么早吧？7月20几，我真的记得是。7月31，因为8月1，8月5号，8月5号，8月2号，8月5号。好，这边是8月5号，这边8月2号，不懂。我们也猜一个。8月5号，2号，7月31号，7月29，8月5号，看谁最接近。7月20几号，我记得就是。8月2号，8月2号。好，敲还可以敲。敲还可以敲。我不是我，他跟他了，他对了，往哪儿敲啊？哦，还能？等一下，他不是在这儿的吗？没有，他移了，他移。谁敲一次没敲过这个吧？谁敲谁就倒。这个啊，好，现场因为这个道具出现了，反正谁敲谁挂了。石头剪刀布。好，石头剪刀，一局一局胜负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布。
有，来吧，亚轩，亚轩，十个俯卧撑，镜头面前的十个俯卧撑。好好好，没来来来，下一个，两人进行迷你乒乓球赛，游戏一共分为三轮，每轮先拿到七分，有七颗的球，三局两胜，输的一方现场跳一段五位舞蹈。好了吧 ，OK， 来吧来吧来吧，张哥，张哥，张哥，赫吧，赫吧，张哥，行 OK， 行，好，行行行，来吧来吧，我干嘛呀？干嘛呀？来吧，开始吧，写出你的独门绝技。来啊，赫这边没有发挥。三二一，开始。很激烈啊！一，哎呀，哎，一平。张哥率先拿到一分。张哥率先拿到一分。啊，哎，一平，哎，好焦灼，非常焦灼的气氛。啊！张哥想我，还想杀我，还想张哥想杀球，但可惜没有杀。张哥连下，连输两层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好啦好啦。张哥四二，张哥招招毙啊！不是这个角度，等一下，我让你。张哥招招致命。四二了，五二了。六二，完了完了。赛点，发球发球，赛点，你不可能会能发到这种球的。哦，一比零，张哥率先输掉一比零啊！那么快吗？张哥没事。调整战术，三局两胜。哎呀，哎呀，一比零，糟了，有点不行了呀。张哥想发力，一零，打了一个炫的，哎，没拉起来。完了完了完了，接着是这个游戏也太快了吧！吹了吹球，吹了吹球，吹了吹球，犯规。今年不吹球。摸台吹球犯规，罚一分。三一三一三一。张哥很猛啊！张哥太激进了，太激进了！很帅呀，张哥三二，好猛啊！哎，三二是三二还是哥？惩罚惩罚，哥发网。三一的时候其实就该换发，没刚才没换发。哎，三拉远四二四二四二。哇哇！五二，这是上了，五二上了，杀到了，杀到了。擦网然后杀，杀到了，杀到了。三三。哦，哎，不行不行，这个六三六三六三，拿回一局啊！六四六四六四，赛点赛点，哇！太激动了，小伙儿你要没了，小伙儿六五，三局两胜吗？对，收六平，哎，那是到八还是到八到八到八？八六到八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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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极限了，极限了，没办法。刚刚发球，打罐头，罐头，罐头。四零，太激动了，太激动了。他白边了吧？他行，我今天刚查，真的吗？算吗？白边算了，五比零。对不起了，哥哥，好吧。中国队的规矩，得让一颗，得让一颗。哎，这可不算你让的了。五一，五一，五一，算你让了一颗啊！反打，反打，反打。能不能打回来？发球失误，六一，六比一了。哥哥最后一局，七一。张哥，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还是要握个手，握个手。裁判，裁判失意，不然要扣分的。对，好。发球失误啊！哎，厉害厉害厉害，还是丁哥懂。规矩规矩规矩，丁哥懂，丁哥懂。规矩规矩，感谢。哎，张哥很强，张哥很强。跳舞吧，跳舞，土味。来吧，太激进了。跳舞了，跳舞，土味土味土味味舞，土味舞蹈，很油的那个。在一起就梦，分开了就痛。
张哥成名作。我伸开了，我甩开了沉默。张哥真跳这个。很感动。随便吧。这次错过也只是怕错过。还是可以陪你跳。真的吗？张哥不需要音乐，他自带。张哥会自己唱。来吧来吧，来这个地方。我也突然上场。冲动，就算这次做错，也只是怕错过。在一起沉默，分开了就痛。是不是说没有走完的路？好，张哥高质量尤物，完美。好，规则就是三个人的脸上戴着只有一个孔的生日帽，进行高尔夫决赛。每个人有七颗的机会。进球最多的一方为赢家，另外两位输家一起接受惩罚。OK， 好的，好的。人家先推举一下吧，那是我金哥马哥没上。好，你看这三个都拿着东西了。好了 ，Go。谁先打？好恐怖。谁先打？我要黄色吧，我想要这个。小时候有没有那个？这个小时候左眼看，马哥，右眼看。来吧，看他们，看他们，我们在干嘛？我要看这个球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不，打高尔夫都不能说话的。来来来，打打打，漂亮！这个球差点就进了。为什么那么好笑？在找球吗？这边这边，在干嘛呀、啊，张哥？这边对，找到了，看射错了。打掉了，歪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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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翻转一下，往右边转一点，翻转，不，你的右边，你的右边，对对 对， 对， 对，好，打哪个？偏了偏了，按自己的喜好打吧。很厉害，进了。下一个，没有一次打七颗吗？只是，给我拿一颗球啊！拿个黄的，黄的，撞走，完美。对，好精彩。对对对对，哎，就是反了反了，杆反了，反了反了，杆都拿错了。OK， 对对对，打翻转一下，往右边转一点，杆反了，反了反了，杆都拿错了。OK， 对对对对。我怎么感觉他这个角度是打我脸上的角度？不会不会，等一下，只要丁哥不要太用力，其实就不会飞起来。按自己的喜好打就行了。对对对对，完美回到你的球堆，完美回到你的球堆，球堆，成功归位，好吧？看来丁哥有点思乡啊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来啊！放好你的球，球在哪儿啊？在，在我脚边，我刚碰到我脚了。红色，对，哦，我看到他了，对，哦，好，别挑起来，是这样。挑起来我直接打你头顶上。那挥杆好像这是谁？对，他也回家了，歪的离谱。回家，该我了是吧？回家，完美回家。太难了这个。马哥也要回家吗？马哥这个回家刚好。马哥要回家，对啊，刚好路过。马哥按着回家路线。我就是素香在兑换，时光爱的地方，火燃烧出光的希望，突然在孵化着翅膀，风吹麦浪，雷电碰撞，多么的风魔掌，天地万物也如照，也如照，瞬间即兴见光明不透，仰望天际无的印象，出入吉祥里，现实交错在梦境，亘古不变的传承，美好从未被打破。磐石坚守，屋檐监控，凝视夜空，就算面临一场暴风，会让一切回归变得更完美。别害怕天总会黑，只是破晓前的点缀。对，这一切珍贵，不该再流泪。每当夜幕落下的时候，之后主角会飞过。马哥打了三个，来来，郭浩。大哥要回家吗？打不动了。熊出去会飞过。要回家。哎，马哥拿。
好，今天最后一个进球的，防个墙。就放里面就行了，没事，放里面一会儿会那个粉的，放里面就好。那就还是。哎，哇，差一点！我觉得是马哥的球挡住他了。其实应该把球拿走。这，要不然把球拿走。哦，看到了。好的，最后一球了。眨眼睛。哇！哎，可以，来吧！恭喜马哥赢了！恭喜马哥赢了！厉害厉害厉害！不愧是马哥呀，我就说吧，是最后一个射中的。强啊，马哥！三二一，走。睫毛弯弯，眼睛眨眨，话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？你的微笑像月弯弯，气氛好浪漫，需要你陪伴。睫毛弯弯，眼睛眨眨，奇妙的世界变得好好玩。来吧，晚风吹吹什么？吹一见钟情的人。OK， 好，然后恭喜今天获胜的三位，一，哎，谁来着？你，好，啊，我，啊，马哥名字顾，然后最后再给大家带来一个小福利，我们的傻瓜，傻瓜，傻瓜，我是一个傻瓜，中了你奇怪的魔法，每天在你身边犯傻，等待有一天你给我回答，叫我你的傻瓜，耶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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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